准备带着我的小黄鸭滑个沙啊！哎呦，那小黄鸭放在哪呢？就这样吧，这样就算带着你了，你也别嫌弃我的脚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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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！呜呼呜呼！ 这10天发生的故事实在是太多了。离开黄河石林，赶到西宁剪片，他们在进行学术交流。咦，我现在住的地方下面的景很漂亮，就有个夜市，这个地方风景真的很棒。随后在龙雾寺拍，顺便吓跑了一群不更新的 UP 主。在青海湖拍，为了第100期的 Vlog 收集素材。哎呀，太难受了。 然后又在一个特别冷的小旅馆剪片。咱们这么冷，为什么不关门呢？没用。做自媒体不容易啊，在西北做自媒体更不容易啊。请允许我打乱一下时间线，先分享最近这趟沙漠之旅前面发生的故事，我们后面慢慢说。那又有人要问了，你这样打乱时间线，我怎么追剧啊？放心。 看到最后，你肯定会原谅我的。哎呦，这还有进店呢！我们现在到了沙漠公园，然后我们在找地方。现在看到这里有一个一票通40元，第一个参观沙。镇长。 里面花40块钱就可以看你，我顶！卷，他卷。Jan, 卷， Jan, 他卷。Jan. 我顶！哇，那还有镇长同伴沙雕群。卷。哇，这个地有点难走的呀。哎，你好，这个票是在哪里买的呀？票。啊。 不是那个40元套票吗？在一番询问之后，我还是没能找到这个40元的套票，可能是游客比较少的原因，好像很多项目都没有开放。这里面一个人都没有。现在这个点，哇，太晒了，咋回事啊？怎么就开始选上了呢？他喜欢蓝色，你有问题吗？是啊，没有吧？我喜欢黄色，你有问题吗？黄色，那还是什么呀？你不喜欢紫吗？这条紫。我喜欢粉的。怎么说？全副武装。 哎呦，你好，您是？哎呦，说，哎呦，哎呦，杰伦，哎呦，哎呦，莫吉托，哎呦，给我的爱人来一杯莫吉托。我的咖啡糖不用太多。哎呦，怎么样？有那么没？等会儿呢，我们就要坐这辆车，大车，然后去沙漠里面露营。哇哦！ 帽子掉了！你帽子掉也太秀了！那对面一片还有树林，绿的，这边就是黄的。我不知道那边有没有草，那感觉这个好像要好一些。这边的话，你们还可以在这滑沙。这个冰狗有。看好了吗？系好安全带了，大哥说带我们玩点刺激的。呼呼呼！
嘴都是草。哎，我操，这个上面这个坡，草原上两只地的野牛，在远方居住，在一起被废弃的奶油，弹着一支耳棍的老斑鸠。这个如果没有这个，一嘴都是沙。篮球队的老不懂，几点都没有可睡也难过，脑袋瓜有一点手抖，流失了的。啊，这么说呢？这个感觉这么说呢？牛逼！哇，舒服。哎，没成马。气垫沙发。你跑一下吧。那我先走吧。拜拜。好，发微信打电话。好嘞，拜拜。这啥呢？这是？你这不行呀！来，聚会试一下。你行你上。首先要找对风口，知道吧？快活啊，反正有大把时光。这啥玩意儿？这是？这不是？你这是破东西，这个。哇，人生啊！哎，我怎么在往下滑？你们说大自然这么神秘，又这么令人向往，这个世界真美好。你往这里一躺，瞬间就不想起来了啊，太舒服了。哦，对不起，忘了你。来。他在灌木丛把些歌，一只令他心仪的木板球啊。从我那边过来的那条路线上丢的。丢了多少钱？1000现金。那还搭啥帐篷呀？如果我们找到1000的话，那我们还赚600块钱。那你别想了，老板开车都找不到，你怎么能徒步找到？其实这是大哥的一场阴谋，你把车租走500，然后我们没找到，结果找不到。夕阳已经没了，天黑喽，恰饭喽，沙漠小野餐搞起来。燃烧了整个沙漠。太阳见了我，也会躲着我。这是冰狗第一次露营，加上最近几天他可能有点高反，早早吃完他的小火锅，就进帐篷继续看创造营了。刚刚还在喊江真宇，我和镇长则准备守一守晚上的星空。其实到了晚上的话呢，这边就是一片漆黑了，然后可能也睡不着，因为凌晨可以拍拍星空，如果有的话，因为我决定早点起来，然后在沙漠的那一头做一个 Q&A， 出来读读你们的问题。想起上一次露营拍星空也是和镇长，也只能怪我自己不争气。这么浪漫的事情居然是和一个男人，还好镇长有女朋友，不然真的很容易被人误会。我这太多个了，分我一个。你要哪个城市的？那哪个城市的？不是，你真当你女朋友不看我视频吗？你下面的水足够了，你主要是上面的水。给我上面没水啊。那你没水，你煮啥呀？那只能加茶呀。不是大哥，你连自热火锅加水都不知道，你是怎么找到女朋友的？快点加，等会儿加热了，你没用了呀。哇，茉莉蜜茶泡饭多好，够了吧？这水。你就一碗饭吗？鸡肉呢？肉在下面。啊？下面啊。肉跟米饭放在米的下面，不是盖子的下面，就是从一个地方一层嘛，上面跟下面嘛。你是放在加热包上面？肯定不是啊，这么沉吗？我觉得你这个太可怕了呀！跟米一起，只是米把鸡肉盖住了，懂了？我觉得我这个火锅煮不熟了，我们水不够。尿啊！关注啊！关注这个人啊！这小伙子不错啊，尿吸黄的。对于上次在云南拍到的星空没有出现银河，至今我还留有遗憾，因为我给自己列过人生清单系列，比如看一次极光，去一次南极，看一次银河，
沙漠露营等等。想要拍到银河，天气很重要，万里无云，没有月亮，重点是银河还得看运气，有人守1个月也不一定能等到。熬了这么久的夜，希望今晚能熬出好运，分享给你们。各位朋友们，我现在这个帐篷里面特别的拥挤，你们千万不要嫌弃我现在这个造型这个角度啊，反正已经没形象了，加了个小灯，稍微有点小浪漫。虽然旁边是2个男的，现在2点4点我们就去拍日出，但相机放在外面，希望明天早上没有人拿，因为我们相机下在外面拍银河，人生第一次守到银河，亲眼，而且我在那边拍照的时候，有一个流星正好划过我的头顶，哇，人生第一次，就是又开心又可惜，你知道吗？看到银河的时候，那个银河的位置特别好。就在帐篷的上面一点点，那等我们摆好位置、调好参数、各种对焦弄好之后，银河就跑得很高去了，就各种找，最后没办法找了一个还可以的位置，在那拍着吧。毕竟我们不是专业拍银河的，不过希望会有好的风景吧。晚安了，晚安。傻了，那还有个小月亮。各位朋友，早上好。现在是凌晨5点，那边还有月亮，感觉太阳快出了。我要去找我的相机了。哎，那边还有一个人呢，太累了。光也很好看啊。那边有个人。我知道，我看见了，相机在这儿。哇，没事吧？晚上风也太大了，太冷了。看我这一包都是电池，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。开始了真的是拍了一整天，从夜到晚，不是从夜到晚，反正就拍了很久了。各位朋友们，这风也太大了，现在感觉说话都很吃力啊。哇，太美了！不知道为什么看到此情此景，我居然想法是，其实有很多地方我去了很多次，但是拍完之后呢，我都不想再去第2次，因为实在太累了。但我不知道为什么这里，哇，鸟，哇，太美了。那我觉得，就是以后一定要跟喜欢的人再来一遍，再亲眼感受一下，太棒了。希望不要等太久。哇，太阳出来了。那边雪山也能看到一点点。很多人问我旅行的意义是什么，我觉得我自己阅历还不够，还理解不了。但是至少目前我觉得旅行带给过我很多希望和动力。你看，就这种美好的画面，包括昨天一夜没睡拍到的流星、银河，以及很多这辈子第一次亲眼见的画面。哇！希望屏幕前的你可以一直带着希望向前冲。真的没有睡觉，语言组织能力不是很强，但是我想表达就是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东西是你会去喜欢，还有会喜欢你的，千万不要去花时间去计较一些毫无意义的小事，以及那些讨厌你的人，因为有人喜欢就有人讨厌。多留点时间给自己爱的和爱自己的，一辈子真是太短了。我真想看100次这样的日出，你们也要特别幸福，特别开心。希望2020结束前找到那个陪我看日出的人，跟男人看没意思。Give me another chance, I wanna grow up once again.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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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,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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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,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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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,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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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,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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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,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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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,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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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.
朋友们，滑沙玩起来虽然爽，但是爬上来太累了。也不是因为累，爬这个坡小意思，还可以多爬几次。主要是小尖牙玩腻了，对吧？啊，对，我感觉可以倒一盒沙出来。